首位校长歌手发片圆梦。写到无影的恋情，记起真欢，红毯真实的感情，记起多晚。深情款款唱着台语情歌。52岁高雄国昌国中校长王世哲变身为全台首位校长歌手王来。如果我的歌声还不错的话，希望能够达到抚慰人心的效果。那如果有一些公益活动需要我去的配合的话，我是非常乐意啊。昨天他在台语专辑《戏梦人生》发片记者会上，自曝19年前参加海峡三地歌唱大赛时，曾拿到第3名。后来他和其他歌手合唱发片，成为半片歌手。陈雷还帮他取了王来这个艺名。不过他后来考上公立国中教师，弃艺从教，并一路进修取得博士学位，但他从没放弃唱歌的梦想。第一任校长是在当时候县市还没合并的时候，叫三民国中嘛，但是我8月7号就职典礼没有办成，爸爸风灾就来了，还掉到里面去了，还好我抓到一个那个树，那就没有冲下去，不然那个水流很湍急。20年来，我一直没有放弃我的梦想，所以我的专辑里面也有一首歌，就是《美梦成真》了。在唱片公司和好友支持下，他昨天终于发行首张个人台语专辑《一圆歌手梦》。动新闻有梦最美报道。